朋友们，江西的婚宴要开始了，我们要去候场了。今天这个厅非常的大，人也很多。我稍稍问了一下，有很多人都是过年期间没有抢到火车票，从外地外省开车过来的。现在婚礼的仪式真是越来越丰富了，新娘一个人从2楼走下来。这个新娘唱歌蛮好听的，老规矩，大家把最真挚的祝福送给他们。我们这一桌只有我们2位，后面全部都坐满了。江西的菜和苏州的味道真的完全不一样，这个汤是酸酸的，而且他们婚宴第一个上的竟然是这盘水果，后面这个辣羊肉和辣笋味道都不错。从苏州开了1天过来，肚子真的很饿了，赶紧填饱肚子。但是菜实在是太多了，2个人根本吃不完。共同干杯，仪式结束，我们要准备上了。不知只是两水吧，方能归。一这丝路，陪练一阵气质。我好比的水儿，于今生，梦梦朝朝，放不了的松。婚宴结束了，回家喽！回不了家啊，不是回家，回旅馆。时间不早了，洗洗睡，明天还要5、6个小时开回苏州。Tomorrow， 走了，和江西说再见。走，去吃早饭。现在我们把行李什么都放在车里了，去酒店吃早饭。这就是酒店的外景，大家看一下。昨天因为雨太大没有拍。江西我10多年前来过的，玩了7、8天。当时是父母自驾游带我去玩的那个三清山，还有什么大江山、卧龙谷啊、西递宏村、诸葛村什么的，印象深刻。当时我父母感情那时候还比较好。酒店自助餐，哇，看着还不错。随便吃一点吧，赶紧回家，想儿子了。这里是一些炒菜。这次江西演出算是圆满结束了。吃完早餐回家。